司马懿是个很能活的人，这种人我们通常称之为古代版本的待机之王。他是东晋开国皇帝司马睿最小的儿子，所以从元帝在位时，东晋王朝就有了司马懿的身影。从宏观的角度来说，这是一道普普通通的身影，因为身为幼子，司马懿和皇位基本上是无缘的。但就是这道身影，从本朝开国之初，历经元帝、明帝、成帝、康帝、穆帝、哀帝、废帝七朝，却始终不倒。身边的人一个接一个的倒下，他却屹立了七个时代。封建帝制的环境之下，特别是汉族政权，在皇位继承制度上大体都奉行一个原则，有嫡立嫡，无嫡立长。这种世代传承的嫡长子继承制度异常坚固，牢不可破，甚至连皇帝本人都不能打破。规矩是祖宗定下的，皇帝也是祖宗的子孙。而作为幼子的司马懿，正是这套继承制度里最不可能成为皇帝的人。当不了皇帝就当不了皇帝吧，上下五千年，古往今来的人们千千万万，能当上皇帝的一共也就400多位，自己当不上实属正常。离开那浮华的一切，司马懿选择了潜水。说他潜水，当然不是说他成为了一名游泳健将，而是说他相较于那些在朝堂上奔波求名利的人，选择了消消停停地过他的太平日子。如果说万事如水，那么在水面之上的就是功名利禄，而水面之下则是真正波澜不惊的生活。司马懿选择了后者。虽然当年东晋著名的学者郭璞曾经指着司马懿的鼻子断言，兴晋作者必此人也，晋书，但司马懿并不感冒。士大夫们如果能知天命，为什么不去朝廷里谋求功名？为什么只能在市井之间当个寒酸的学者？元帝司马睿在位时，司马懿曾受封琅琊王；成帝司马衍在位时，司马懿又改封会稽王。康帝司马越是个酱油皇帝，没等给自己这位长辈封王封爵，就领了便当。反正不管怎么说，对司马懿本人来讲，如果他愿意，他可以相安无事做一辈子逍遥王爷，远离朝堂，但却并未远离富贵。西晋有八王之乱、五胡乱华，东晋有王敦之乱、苏峻之叛。实事求是地说，两晋时期的生存环境，无论是对黎民百姓还是对达官显贵，都不能算是太友好。所以像司马懿这种雍容华贵、衣食无忧的生活，在当时的环境下还是挺难得的。百官总有退休的一天，皇帝也总有下岗的时候。人们攀登高峰是因为高峰就在那里，而当人们登顶之后，要做的事情有很多，拍照留念，插个小旗，有些不太文明的同志甚至还会找一块大石头写上 XXX 到此一游。是的，登顶之后的活动有很多，但有一件是大家必须要做的，那就是下山。人们不可能永远在山峰之上，人们也不可能永远处于权力的顶峰，总要下山，总要走下坡路。如此来说，无论是帝王天子还是朝廷百官，他们一生所求，或者说是最好的结局，也无非就是司马懿那样的生活。但在太和六年，公元372年，一切发生了改变。这一年，东晋王朝的第七位皇帝司马懿被权臣桓温废黜了。理由很简单，司马懿是个明君。这倒奇怪了，明君文韬武略，治国兴邦，向来都是昏庸之主才会激起朝臣愤慨，遂被废黜。司马懿既然如此优秀，又为何会被人拉下马呢？原因也很简单，做一个明君对谁都是有利的，但唯独对想要擅权的权臣是不利的。因为皇帝早晚会想明白一个道理，天下是他司马家的，这些所谓擅权的大臣不过是给自己打工的，只要自己愿意，自己随时可以开除他们。很显然，长期把持朝政的桓温并不想就此被开除然后告老还乡，所以他先皇帝一步，那皇帝给废黜了。而桓温废黜皇帝的手段也很有一套，那就是搞网络暴力。
秦二世胡亥被赵高废黜并杀死，是因为胡亥原本就是一个没有德性且不堪教化的帝王。汉废帝刘贺被霍光撵下台，是因为刘贺虽然并非凶残之辈，但生性玩乐，并未在地位上有什么为人称道的建树。这些被废黜的皇帝各有各的不是，各有各的毛病，绝大多数都是问题皇帝。而问题皇帝就很难在自己所处的环境中有什么威望和名气。这样的皇帝宛如世间蜉蝣，朝的皇位稀可死，桓温只要乐意，想废几个废几个。但司马懿是个例外。这位皇帝在岗位上兢兢业业地干了六年，论文治，东晋文化大发展，论武功，开疆拓土，不在话下。简单一句话，这是一位明君。东晋王朝已经很久没有明君了。皇帝要么恭顺谦让，一味妥协如司马睿，要么平平无奇，打打酱油如司马越，整个王朝一直都处在一种浑浑噩噩的状态之下。司马懿的出现无疑给人们带来了希望。勤奋上进的皇帝在朝野上下都有很高的威望，这样一个皇帝如果不能找出什么槽点和污点来，很难二话不说就废黜了。人家是明君，你凭什么动人家？你把司马懿废黜了，那些忠心于皇帝的士大夫们不得跟你拼命？但除掉司马懿迫在眉睫，如果一拖再拖，皇帝逐步掌握实权，就很有可能收拾自己。于是桓温决定发动自己公关团队的能力，在坊间流传司马懿是个性无能的传闻。怎么发动呢？成本很低，找点娱乐记者说书的，买点热搜写小说的，四处传一传就够了。一时间民间谣言四起，有说皇帝不举的，有说皇帝生不出来孩子的，还要说宫里的皇子们都是侍卫和后妃通奸所生的。造谣只靠一张嘴，但辟谣很可能就要跑断腿。一传十，十传百，百传千，很快这条消息传遍了整个东晋。那这消息属实吗？当然不属实。既然不属实，皇帝自证清白不就好了？很难。皇帝可以证明自己会吃饭，可以证明自己能喝水，皇帝还能证明自己会背诸葛大 V 的《出师表》，但皇帝却没有办法证明自己不是性无能。至于为什么无法证明，还请各位读者朋友们自行体会。谣言到此时已经变成了实证，那些曾经对皇帝忠心耿耿的大臣们纷纷倒戈，开始对司马懿弃如敝履。原因更加简单，一个性无能的皇帝是没有办法为东晋王朝诞育血统优良纯正、地位合法的继承人的。皇帝倘若不能生，那么东晋的国祚岂不是要断绝？司马懿百口莫辩，在这样一场让人触目惊心的网络暴力中黯然地离开了皇位。千夫所指，实在是干不下去了。一个绝代英主，一位旷世明君，没有死于政坛，没有死于战场，却死在了不能辨明是非的人性中。那一天建康城下了很大的雨，那阴沉的天气似乎在告诉人们，司马懿的离去让东晋失去了最后一丝希望。老皇帝被废黜，谁来接班，谁来当新皇帝，就成了一个最大的问题。在古往今来选择皇位继承人的问题上，权臣们都有一套属于自己的逻辑。选太年轻的，长大之后控制不住，很容易翻车。选年龄适当的，雄心壮志，年富力强，怎么会愿意久居人下？选小孩子当皇帝，又担心活不了几年，到时候白折腾一场，引得时局动荡。如此说来，选谁当皇帝真是个技术活，简直就像开盲盒一样惊险刺激。开得好，开出来的皇帝昏庸无道，没有丝毫的帝王之相，每天就知道吃喝玩乐造。开得不好的皇帝，前脚刚被扶持登基，后脚就过河拆桥，直接就把权臣踢出牌桌。选来选去，桓温最终选择了一直游离在东晋政坛之外的司马懿。这一次桓温没有任何理由，他想赌一把，赢了走上人生巅峰，输了进场包吃住。于是在桓温的盛情邀请和扶持下，司马懿登基了。是的，你没看错，
桓温盛情邀请司马昱当皇帝，这真是一件奇怪的事情。古往今来，太阳会落山，海水会退潮，山川会化为树木，沧海会变成桑田，唯有人们对权力的渴望是永远不会改变和消失的。有想为了当皇帝揭竿而起，掀起战火滔天的，有为了抢皇位杀兄弑弟，犯下血债累累的。皇位似乎永远是带血的，似乎是所有人都无法抗拒的。但司马昱在面对皇位时，却表现出了出人意料的冷静。他知道这个皇位不是那么好做的。江河日下的东晋王朝危机重重，谁当皇帝都要面对巨大的工作压力。北方平原，长安陷落，洛阳被占，故土难收。健康城里，暗流涌动，看得见的是权臣桓温，看不见的是错综复杂的政治势力。太平盛世，皇帝是中央集权的象征，皇帝是天下的王。而在这逐渐式微的王朝之下，皇帝又算得了什么呢？但他终究没有拒绝。没有讲究的排场，没有盛大的场景，甚至没有隆重的交接仪式。在一派肃穆的宫殿中，司马昱穿过站满文武百官的大殿，又踏上长长的御阶，最终坐到了皇位上。他看遍了东晋王朝的繁华盛景，也看尽了世事无常的沧桑变化。他看够了一朝天子一朝臣，也看厌了人们在名利场里挣扎。既然如此，当皇帝和不当皇帝又有什么两样呢？百官跪拜，山呼吾皇万岁。这一年，司马昱已经52岁，而这一刻，他那漫长的人生也终于走到了尽头。8个月后，司马昱因病去世，与世长辞。是的，出道即巅峰，登基即退场。这就是这位皇帝的一生。对作者本人而言，当皇帝也许只是他诸多身份中的一种。在我眼里，我更愿意认为他不过是一个历史洪流之下的普通人罢了。感谢您的观看，请多多点击订阅按钮，打开旁边的小铃铛，您的点赞订阅是我更新的动力。